你见过图片中这种独特的粉红色羽毛的飞鸟吗？为了亲眼目睹它的真容，我们开始了为期4天的高岛追鸟之旅。我们的旅程从晚霞满天的圣路易斯机场的2号航站楼出发，经过不到2小时的飞行，我们来到了这个位于墨西哥湾的城市休斯顿。在租车行取到我们租的车辆后，已经是半夜12点了。我们在德克萨斯州高岛的追鸟之旅就在这个阴雨绵绵的夜晚开始了。因为担心轮渡有可能已经停运，我们选择了一条稍微绕一点的路径。又是将近2个小时的风雨兼程，我们终于到达了提前租好的民宿，一个4房2浴的高脚独立公寓。高岛是位于美国德克萨斯州墨西哥湾边缘玻利瓦尔半岛的一个地区，以其众多候鸟栖息地和灾难性飓风的历史而闻名。1915年，一场飓风袭击了海湾沿岸，也直接袭击了高岛。风暴潮摧毁了该地区许多房屋和企业。如今，高岛以其观鸟点而闻名。在春季迁徙期间，数千只鸟类经过该地区，使其成为美国发现稀有和奇特物种的最佳地点之一。旅途中最早吸引我们眼球的是阴雨天中色彩斑斓的空中楼阁。高岛许多房屋都是为了利用该地区的自然美景和温暖气候而设计的。在高架的柱子上建造房屋，是为了能够抵御飓风带来的高水位的潮水。这些房屋反映了这个墨西哥湾海岸社区的独特特点和需求。沿途中看见很多从未见过的不知名的鸟。面对这波涛汹涌的大海，你会有春暖花开的感受吗？谢谢大家观看，下个视频再见。